它这个棚牙和骨腿比较突出，所以说我上面的面板做的稍微大一点。这个小炕机的面板缺失了，该如何补配呢？今天呢，我拿一个榉木的一个书桌面板，这个大尺寸的一个书桌面板改小，来给小炕机进行补配面板一块，它这个纹理比较好看。还有就是它这个尺寸，这个长的这个尺寸啊，我们也是要选一块比较好看的一个面，所以说我们就以这一面，这边有小开裂，我们就不选了，我们以这一面好看的这一面来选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始把它的尺寸。面板已经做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改穿戴。中间的切心板开的槽，识别重新开的槽，每个的榫。它这个面板我都是手工来完成，然后呢，它这个棚牙和骨腿比较突出，所以说我上面的面板做的稍微大一点。还有呢，这底下我加了个冰盘岩，跟它这个束腰，圆的这个束腰相衔接，线条比较美观一点。还有呢，整体我选用的老的榉木独板，然后呢倒圆角，然后基本的尺寸和器型都符合鲁班的一些比例。然后呢，大家觉得我做的这个面板怎么样呢？评论区点评一下。